哎呀，好的，各位，这是一个副厂出的，就是 PC Engine 的那个，算是一对 PC Engine 它的 L 系列的复刻版，但差别在于它是用16:9的3.5寸小萤幕，然后如果你再把它切成4:3比例的话，实际上可视的画面就只有这么一小点。不过原厂的那个就是 PC Engine NEC 它出的那一个原厂的携带一体式萤幕早就绝版了，而且市面上就算你买得到的话，价格是非常可怕，可能好几万块。而且就算你拿到它的萤幕，可能还要自己去换偏光膜之类的。所以这是市面上你能够买到，而且这还是新品，所以你可以买到新品。虽然说画面不是那么完美，它是用16:9萤幕，但是至少价格上相对亲民。在二手市场或是说一些拍卖网可能还有机会买到全新的，但据说它现在已经在清库存了。对，如果要买的话，可能要再多找找，之后可能也是成为一个绝版状态。有萤幕这边的电源就可以供给一整套的电源，那缺点就是画面小嘛，然后加上我发现它这个声音会有一些底噪，这样子就是凑合啦，就是至少这样子装上去一体性，就可以把它放到背包带着走。对，好，简单介绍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